来朕不动心，所惊觉惊心，去常说表求是至亲，家中居处作家宾，下做令人毒啊逃亡，至今同患难，何堪孤燕独离困，心惊我这受欺凌，独被奸人心不忍啊。你走啦宝童，为了你们的宗旨，
为免阿爹伤心，你不能够苦口长居，受奸人所困嘅。家姐，不如你同我一齐走吧，我哋情深骨肉，我点能够留低你喺处受苦？我一个独自逃生呢？家姐唔同你扯得嘅。点解呢？因为我系弱质女流，行动唔方便嘅，恐怕阻碍你嘅前途，会增加你嘅艰困啊！家姐，其实你都好似笼中鸟一样嘅啫。如果你唔高飞远走嘅，你就会受制于人噶啦。你一个留喺树都系好危险噶。你唔使担心，我会应付噶啦。咁，宝童啊，呢啲钱系我年来嘅积蓄嚟，我而家俾咗你，你要嚟做元老嘅使费啦。你自己保重自己啊。家姐，咁你唔好讲咁多啦，快啲起程啦，宝童。家姐，我去啦。宝童，你自己一路要小心才好啊。我会的，家姐。
揾前途，烏白玉堂偏花間來散步，眼底紅嬌翠眉，撩動衣簾如酥，心連細妹貌如花，淑得幽閒堪仰慕。细妹啊，细兄吓，何以你不读诗书到花间散步啊？我在云窗苦读之下，亦应该要稍舒疲劳啊嘛。细妹啊，吓，趁此日暖风清，你能够陪我倾谈就最好啦。好就好啦，不过怕虚费了细兄你的时间，有误你南宫节贵占金鳌。弟妹，寒远贵之还宜节，清襟两可换南袍，此蚕福慧未曾收，故远贵之难入宝啊。哈，你咁曳咯噃，孟轲寒远也不那应太自负，你乱语胡言，失传轻佻太傲，虚心取笑恼恼，孤绝之空。我问心确真有热情，忘飘不知故错啊！我满怀心事，想对你讲咗好耐嘅啦。要立志功，他朝堂得心坚，贵反无虚。另有个娇痴永佳乐，我今生得富贵，甚稀叫你共赴妖途。借你情深一点永不相同，你肯如若来定烟雾，虽快乐有得我姑朝操，大家以合情斗，理应相爱共永好。幽恨怎为君倾诉？还望为我长高力。猫底也失散意图，上知怀机，长令贵子心悲苦。每为形怀骨肉，一直心操，心盼天伦重聚，梦寐怀老。细妹境遇堪怜，亦怨不仁后母，害得我人离家分，恨比天高。幸获义父仁慈，
待我抛开烦恼，更愿相依相对，自感快乐。咁你已好啊，情啊情，本愿为啊分你苦，又怕情啊。我未获取金啊花果，金啊居尽共你返啊家母，当情任苦与艰苦，为把心愁来尽诉。世兄，希望皇天不负有心人，有咁嘅日子来临最好啦。细妹，凡事能够坚心决志，一定能遂所图噶。阿聪，吓，贵子，干爹，你两个喺度做咩事干？我哋冇嘢啊！冇嘢，你两个静静好似谈情说爱，咪估话我听唔到啊！细伯，呢件事干唔关贵之妹事嘅，系我一时糊涂啫。你唔使慌。细伯早已有心来撮合，等你一厢情侣赴邀逃，且待你命提金榜木皇恩，我的干女就变为细侄抱。阿重，吓，你须知道功名为重，我先行替你同阿贵之两个定咗婚先，等你高中名贵再偕冤府。喂，细伯，迟多两日你要上京赴试噶啦，啊！你只不可为你私情眷恋，有误你个感受前途啊！我知啦，细伯，小侄自当求进退。力图殿上占金啊我啊，
尽定足每离磨心马操求金佳荣剑挥手金衣替家将相解梦望依依快登头啊快去捕头催工老爷你回来了、嗯、哎呀好两个人弄了哦好你不识的可我我介绍啊这个就是我表哥苏连玉他阿妈就是我的嫡亲姑母呢、哦他是你表哥表妹夫、啊、表妹夫我上两个月就来探你的了表妹说你去了商州贩马一定赚到好多钱回来买屋收租多少微你呢三春吓为什么不见阿桂枝和阿宝同他两个去了哪一度啊桂枝和宝同啊为什么不见他两个呢、啊、老爷你不好问啊什么事啊总言之家门不幸呢什么事的啊自从阿老爷你去了、哦、一双儿女不幸命丧恩曹了啊他们死了你究竟讲少就讲真你不要胡言乱道啊死人你又讲假的梗是真的呢那他因何致死你快说分毫老爷你的乖仔桂枝宝同啊儿女一齐遭灭顶中环老泪眼呢无口中言惨事面上大宽容莫不是其中有别故老爷人死不能复生几十岁人使乜咁伤心呢应该要休息下至好老爷回来还不回入厨房跟阿老爷准备酒菜我吩咐你啊给点心机做事啊不要立乱不讲说话是又讲不是又讲都鬼仔不吵啊去翠姑有什么吩咐啊老爷翠姑吓老爷有件事过来问你
你就要坦坦白白讲俾老爷知道。问我咩事呢老爷？徐凤，我问你，少爷与小姐因咩事会命丧阴曹？徐局，你五岁大我就买你翻嚟陪伴少爷小姐，直到今时今日，我都未闻小姐闹过你一句，未见少爷喝过你一声，就算老爷都当你是干女一样。比如我离家之后，有没有人刻薄佢两姐弟？有没有人将佢两姐弟难为？你快对老爷禀告。老爷，阿小姐同阿少爷真系好惨啊！佢哋点惨法啊？吓、啊？佢今日惨啦！如果佢系唔惨嘅，佢今日就可以见到阿老爷你返家路啦。咁少爷小姐佢系唔系死咗啊？咁佢点样死法？你何必又揞住个良心讲得真真道道呢？啊，老爷，人哋话佢死唔就系死咗咯。咩话？啊？阿小姐同阿少爷系急症死嘅。急症？点咩？点咩？啊？讲啦，咪做咩？急症就系时疫啦，咁佢哋咪一命呜呼咯。哎呀呀，佢话浸死，佢话病死，分明一塌糊涂啊！妄语乱言真可恶，丫头原是胆生毛，若不打你个贱人，娘包不真情透露啊！
闪力严治何足信，势难打破呢个门呢葫芦。徐公，我受人欺骗日当灯下，为是受你欺骗呢，我就变觉得心悲耶。徐公，伤我几廿岁人，一生最痛爱者，就为一双儿女。今日我回到嚟唔见到佢哋面，你话我有乜法子唔伤心啦？就算佢系死，我都想知道佢点死嘅原因啦。点不知我挨，你又唔讲；我打，你又唔讲。就算你讲，你都讲得吞吞吐吐。哎，好啦好啦，我而家我唔打你，我唔逼你，你即管你自己问下良心，你念在小姐少爷，念在我养到你咁大嘅，你想清楚就讲啦，你讲啦你。系啦，你有咩说话咪即管同佢讲啦，免至佢又思思疑疑啦，讲啦。我真难做啊，曲难做咯，不把奸情来透露，引交老爷热泪洒重袍。若正夫人歪妇道，必然遭劫，会受书堂啊。为使老爷防范乱中阴谋，我判交牺牲，都要把真情逼我说。老爷，我而家真系冇办法唔讲啦。阿小姐，少爷，做咩你？哎呀！哎呀，翠公，翠公，翠公啊，啊翠公，翠公，救命啊！你杀死人命，我叫咗啲街坊地保拉你见官府。哎呀！原来你的淫妇串同奸夫来加害我，你都可谓人性全无啊！你喂，你男点讲嘢啊？你讲啲说话因住先好讲啊！你啊，咪因住啊？实系你嘅事，我乜嘢都知道晒啊！我话你听啊！我唔通你唔中意，中意你个死人死老坑啊！抵死啊！你抵死啊！系啦，杀死人咧！你就系呢个李奇啊！因奸不遂，杀死个妹仔，你苏黎佢明好唔抵死亡。乜嘢？乜嘢？你杀死人仲冤枉我？地保，你千祈唔好相信啦。佢杀死人啫，吓唔关我事啊。佢话你杀死人，佢你又话佢杀死人，系佢。究竟边个杀死人，搞到惨无人道啊？哎呀，咁你仲使乜问啊？系咪做地保啊？梗系佢啦。你睇下佢满手都系尸，你仲揸住张刀啊？使乜问？咦，因奸不遂又唔喺府，会喺厅嘅。就算系因奸不遂啦，咁啊喺前边杀死佢噶，点会喺后边吉佢一刀呢？你过嚟，我讲俾你听，你唔使思议噶啦。啊，总而言之，你拉李奇去见官咁就得噶啦。哦，拉李奇去见官啊？系啦系啦。我睇呢件唔使睇嘅啊，知县大老爷嗰度咧，我有法子冚唪唥搞掂。少少送俾你饮茶，阿叔大爷啊！我你唔要啊？唔要咪罢，冇乜所谓嘅系嘛？不过今日嘅情形咧，你见到晒噶嘛？啊！第日调你上去问话咧，如果你唔照直讲啊，你有受帮凶之罪噶嘛？吓吓！阿叔大爷啊！咁呢条尸点搞啊？都点搞啫？话验咗尸咪得啦，求其叫个人
執拾埋佢咪算數啦。嚇、啊！你多多少啊？差大哥，唔该你俾啖水饮下啦。俾啖水你饮，咩有水啊？哎呀，好，渴死人啦！喂，你嚟咗咁耐都未孝敬我哋，夜妈妈边个嚟嘅？哎呀，哎呀！拜见夫人。免礼，埋边嗰个咩人嚟噶？启禀夫人，呢、这个杀人凶犯已经判决，不过介上京都，所以暂时压你住嘅啫，夫人。佢、叫咩名啊？佢叫做李琦啊，夫人。吓、啊？叫做李琦？哎呀，你。一道门嘅咧，你两个暂时回避下啦吓。遵命。阿爹。啊，你真系贵子啊，系个贵子啊。惨啦女，阿爹，点解会搞成咁样？你讲俾我听下。好啦好啦，你坐低，我讲俾你听啦。咁我仲有希望
重见天日噶喎、啊，阿爹，你唔使担心嘅，佢而家去咗拜客就翻嚟噶啦。我将呢件事对佢讲，一定会同你翻案嘅。唉，咁就自好啦。唉，启禀夫人，咩事啊？先大人翻咗嚟啦。哦，嗱，我吩咐你哋小心啲侍候呢位老人家，唔准你哋刻薄佢啊。知道。我翻出嚟啲啊。好。相公，你翻嚟啦，坐啦。相公，点解你泣泣不欢咁？莫非我阿爹嗰件案发生问题，难以解除厄困啩？夫人，你阿爹都竟然招供认罪，所以我欲逃反案都愧无能啊！相公，照你咁讲，冇办法反案申冤噶啦，咁我阿爹咪难逃劫运啦。夫人，你要明白至得，虽则我做煲成软定，如果冇充分嘅证据，你叫我点可以立乱去放人呢？啊、我知道，我明啦。如果监里边嗰个系你阿爹呢，你一早就释放佢啦。但系嗰个系你嘅外父嚟嘅。难怪你毫不关心，一啲都唔着紧啊！夫人，你千祈唔好咁讲啊！岂有话至亲都唔理呢？实在我有心无力，都竟然心内如焚啊！啊，空有对儿成显贵啊，不能够负。会伤心啊！东风雪景先谁怜？今世做人真不幸啊！阿爹，唉，女真系对你唔住啦，爹。夫人，夫人，你唔好喊啦，我最怕你喊嘅，你越喊我心仲乱添，等我同你想个办法啦，吓、啊！啊，有办法，明日阴差大人到此地，何不难如告状救贤亲啊？希望拨开云雾见青天，一于依计而行，包稳阵啊！难如告状，相公吓、啊，本来呢个办法系好嘅，当然好咧，但系我又唔晓写状噶噃，凭我片面之词。钦差大人未必会信任噶。切，写状都有冇人识写？我身为一个七品官员，如果连张状都唔晓写啊，仲学咩登堂理事、管辖黎民啊？系啊，相公，咁、啊、你快啲同我写啦。叫我同你写啊？叫我企住写咩？各样都预备好了，请埋嚟写状啦，大老爷。相公。你唔精神啊？出入大吉利是乜唔精神啊？咁你唔写？叫我写啊嘛？哦，叫我用手指写啊？
夫人磨墨，代为夫写状呢。莫笑读书郎，文章无大用，虽知不呢力，有千呢困难。先写告状人。咦，相公，原来你都系执笔忘字噶？乜唔会写啊？不过告状人唔知写你个名好啊，抑或写你个细佬个名好呢？时时淡淡写个名我咪得咯。真系天真你，一张状词啊，告到八虎巡案台前，非同小可噶。乜求求其其事事淡淡就得啦？哎呀，咁写我个名咪得咯？名唤李贵之，世居宝城码头镇，只为后母不惹娘，足以知。财产与金乌谋害，灰困难。相公，咩啊？你呢句写得唔系几啱噃？何以见得呢？又你话佢蓄意谋财夺产，蓄意啫，未成事实得。切，蓄意就真系全心啦嘛，全心不轨就有罪噶啦嘛，点解冇罪啫？全心又睇唔到嘅，未成事实，点可告人以罪呢？哦，又系喎，你叻过我，你写吧，写吧啦。大家斟酌下字眼啫嘛，使乜咁小气呢？我捻你咋？咁你以为点写先啱呢？我串同奸夫夺产，蓄意谋害夫君，咁写就啱咯。好嘢喎，真系睇唔出我个夫人咁聪明、咁有才智啦。你过奖啫，嫁咗你咁耐啦，多少都学翻啲啦嘛。唔好讲咁多啦，过去写埋佢先啦。好啊好啊。只为后母不呢娘。串同奸夫夺产，蓄意谋害，灰困难，杀死丫鬟，真凶的很，反蒙我父猜不得人，告状的台前求怜悯。是得雪万代沾印啊，壮词写八字无差，包括恶庸除叶云啊。夫人啊，吓，你睇下有冇写错到？相公，吓，壮词就写得好啦。但我想我都是没用的。为什么呢？相公，想八省巡案钦差大臣位尊权高的，随行的人一定很多的了。我是一个女流，怎能够埋去将状词递品呢？又是吧。相公，
眼光光望住我做咩啊？夫人，我想到办法啦。嗱，你可以女扮男装，听日敲住阴差大神入城嘅时候咧，你走埋去兰屿告状，咁就冇人知道你系女儿身啦。咁样？系啦。冇办法啦，为救我阿爹，女扮男装都要试下啦。正是一纸壮词反铁罐，亦鸡而变旧严亲脸。夫人，咪行住，张状写错啦。错边度啊？错边度啊？错在忘记写告状人李桂枝个丈夫系边个咯？你又是同我开玩笑系嘛？真系估唔到，原来告状人李桂枝个丈夫系堂堂七品官赵重大老爷。相公，咩事啊？呢张状词都系冇用嘅，俾翻你啦。点解冇用呢？我都唔会告状，咁拎嚟做乜嘢的噶？真系俾你笑死人啦！哦，堂堂一个七品夫人，连告状都唔要告啊！你唔好讲出嚟啊，讲出嚟笑大人个口噶。我咁大个女未告过状噶嘛，我点识规矩呢？又系喎，好啦，等我教你啦。哦，你听住啊，啊嗱，你手拿状词。一见到那个阴差大人之后呢点啊？你便双膝跪地，嗱，将呢一张状词双手递在头顶上咯噃，你口叫大老爷神啊哟，人嚟将他收监，三天后听审。笨啦，领嘢添，可恨佢淘气顽皮贫作弄，我又爱佢回眸一笑发微生啊。到底属于男性啊，抑或女性呢？睇品大人，桂枝呢个名字男女都可以通用嘅，未必系归国芳名啊。系系。告状人李桂枝，乃褒城县码头人士。文富理奇，出外贩马为生，生母不幸身亡，继母杨氏三春，私通奸夫苏连玉，图占家产，将文包弟宝同赶出门庭，文富回家，不见。
见我这第二人，盘问丫鬟翠菊，谁料连玉将翠菊刺杀，更用银两买通合衙上下，算我父亲阴间不遂，谋使翠菊民妇受刑，不过屈打成招，问成死罪，素知大人明察秋毫，因此不顾万死，特到台前哀哀上告，哀哀上告。告状人在，你将状词有冇写错啊？冇啊，大人，句句都系真言，求大人伸冤啊！告状人，你将状词分明写住犯人有一儿一女，儿名宝同，女名桂枝，咁你到底系仔抑或系女啊？快对本官讲明究竟。大人，我是仔嚟嘅，我叫做宝童啊嘛，并冇改姓换名啊。吓，你就是宝童？你将状词明明写住告状人李桂枝，可以你又自称宝童，分明是立心无应。大人，小民又读诗书，深知道手足有次序之分嘅，今日替父申冤雪恨，所以告状人写上我姐姐之名啊。混账，写状词焉能胡混，偏见你藐视公雅亭，有也太先将那重责十行，境界都全心不拿定。启禀大人，告状人原来是女扮男装，请大人定夺。你不是？原来是你来。是啊，我哋入去自讲啊。请问一声啦，方才呢个阴差大人喺度审紧案噶，点解审审下唔见人呢？请你讲明究竟啊！哦，头先有个告状人啊，原来系女人嚟嘅。啊，大人一见到佢啊，你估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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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唉，又拉下，又拖下，又拖下拉下。拖咗入去啦！哦，唔使讲，梗系畅叙幽情啦！吓，畅叙幽情，冇一恨啦，阴差无理性，岂容侮辱女娉婷？冲冠一怒为红颜，直闯后堂观旧历景。腰痛了，你未得本官同意擅自到来，你对本官可算大为不敬啦。大人大人，下官是不啱，是不啱，不过我你都不啱啊。你我都不啱，审下案，夹硬将个原告人拉入嚟调戏，太过不近人情喎。相公，你做人咪咁老母行得噶？你估佢系边一个嚟啊？佢系阴差大人咯、啊。你真系聪明一世，蠢钝一时啦。佢系你个舅爷嚟啊！咩话？系我舅爷啊？哦，乜原来系我舅爷？舅爷舅爷，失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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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家姐啊，乜原来佢系我姐夫嚟嘅咩？系。哇、哦，原来姐夫在此。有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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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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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姐夫，吓、啊、你就够唔系噶啦！你身为父母官，竟然将父亲问成死罪，显见你处事不当，办事不明啊！叩台大人，叩台大人。
非的初度煲成，实情一概都未知嘅。此案由前任院官锁定噶，下官现在已经把恶长妥为处置，随图量计把此案澄清啊！系啊，惊得你个样啊！起身啦！姐夫，请起，请起，请起，谢过舅爷大人。阿爹嚟啦！宝同啊，做咗大官啦，佢而家。阿爹，宝同。帝郎，冤家有头债有主，不需报仇说叹莫殉情。命人快步任府奸夫，将此案重新再定啊！当然的，请姐夫传命，此案明日复审。遵命。有礼。立即传令三班衙役前往码头镇，将苏连玉与凤阳三军捉来，听候钦差大人亲为复审啊！遵命。但望沉冤能超雪，一家快乐福安利利。开头时候杨三春提捕，听命。苏连玉、杨三春提捕。夫人杨三春向大人叩头。小民苏连玉向大人请安啦。杨三春，苏连玉，你抬头看看本官是谁？原来是宝少爷，原来就是表外甥啊！弟弟苏连玉，你怎样杀害徐谷，诬告李琦，还叫我招供认案？表外甥，大呀！徐谷是被你父阴奸不遂而死，与我都无关。骂一声苏连玉，天亮论那丧，请空罗还不认啊！无脸善良，大人唔系话我多口，帮你不帮亲啊？翠哥的确系你阿爹杀死嘅，咁又关佢咩事呢？哼，你乱奸夫为虎党，你也偏谁与众，立威心问无天理，无话面公阿堂啊！大小姐，乜点解咁讲啊？当阿表舅父系我奸夫？你年纪轻，唔识嘢，误会咗啫。讲到你阿爹嘅案情系人所共知嘅，点会话我诬蔑佢至得噶？天人，你正一水性杨花，你仲话我件案情人所共知，你都害得我惨啊你！老爷唔好嬲啦，系你旧时真系做错咗嘢嘅。咩话？咁而家咪好咯，你个仔做咗八虎巡案翻嚟，同你洗脱晒啦，咁咪好啦。无端白白又冤枉我哋两个有乜为啊？我范夫人，你大也不得冤，更无义行嘅为光啊党，犯奸淫。
机，自吹自扬。刑罚执行伸冤啊！往昔形象太空狼，莫似官威逼公众啊！大人怎么要提防我那成标全不错？嘿，奸夫任虎太猖狂，若不怕刑罚。乖仔你立即下刑，警戒他嚣张狂啊狂。摆啊，常言有道，帮你就不帮亲，帮亲会打死人的。大人如果你滥用私刑殴打良民，我会到刑部告你一状啊。当然啦，无居无凭怎可以说我们两个有罪啊？如果你徇私枉法，我告你都告上朝堂啊！步步啊，哎呀，步那个杨三春捷剑顺枪，真令我无从翻难开。我倒是严刑拷问，又怕他高上天滑堂，如何处断挥愁绪？而到期间思量，莫以官威压善良，李其谋害了丫鬟，也曾签功全案当，杀人应填命，血债须血偿。你竟为亲情而徇私，未经审查先释放，居心为王法，罪大实难当，实难当。书身为伯父巡案，当知道男个从头都是父母，虽未长生抱育，亦是亲娘，父亲犯法亦不追查，反把持为来冤枉。你不忠还不孝，枉穿法服，坐公堂坐公堂。你们有什么证据指明李琦因奸不遂，杀死丫鬟？虽知道国法惶惶，不到你们行凶反将好人磨冤枉啊！大人，如果你不信呢，问个邻里街坊啊！是吧，大人？
我审讯李奇嗰阵时，得啲街坊证明，我才敢上台判案啊！街坊证明。有。人嚟。有。全码头镇街坊到堂。领命。收你咗。你含血喷人无天理。居心险恶似豺狼，看出老命一条，惩戒你个飞枪放荡啊！哎呀，杀人凶犯还敢扰乱呢公雅堂？若不将他严惩，还有什么王法啊？我讲啊！街坊已经大到，求见大人。两位乡亲，关于当日李奇因奸谋杀丫鬟的事情，你快对本官直讲啊！大人，当日我见李奇手揸短刀，满手鲜血，才咁被杀身亡啊！大人，两位街坊都睇见啦。只见得下官判案就并无冤枉，待得上台批示，听候斩首发场啊！街坊论理正高堂，明事含冤无话讲，不由心内暗惊惶，众口悠悠难翻案。严亲你变状，待罪孽高扬，唉，望天不由善心人，十分令人怀怨。镇地保王恩，求见大人，话有紧要事干啊！吓，码头镇地保求见，既有要事，快啲传他到公堂。知道。传王恩，传王恩，传王恩。保王恩叩见钦差大人。哦，王恩，你不召而来有何见告？禀上大人，苏连玉告李奇话佢强奸迫害呢件案情，小人睇嚟一定有冤枉啊！因为佢两人想嫁害李奇，所以贿赂吴知远，而且仲逼我受状。小人一向奉公守法，不敢受贿害人，所以到来指证佢哋两个嘅罪状，现有庄银为证，请钦差大人明察，真系感激不忘啊！王恩，虽知道嘢就可以乱食，说话就唔好乱讲啊！本官素来廉洁。你诬蔑我受贿，可算胆大荒唐。地保，翠菊是俾我哋阿老爷因奸不遂而杀死的，当时由你验尸噶噃。仲有街坊伦理可以证明，点到你今日在公堂乱讲啊？翠菊死咗啊，亦冇生口对证，就算八虎巡案支持你啊，你都冇办法将个罪犯帮忙。启禀大人，刑部有文书到来，请大人收查。请来一官。
情理奇，因奸不遂，谋杀丫鬟，一案军事，任邪不法，罪该问斩，文书到日，该县令即依法执行，此批。刑部批复文书，法令就不能违抗噶。好啊，即将李奇处斩，讲真就藐视朝堂噶啦。哎呀呀，一纸文书虚名，红遍官名。死咩？你啊，老爷。点解你会跛咗只脚噶？李奇，我话你听啦，当日佢哋以为啊翠菊一定死咗啦，就叫我撞咗佢啦。点都知嘅，佢唔死得噃，只系伤咗个腰部，影响到只脚跛咗啫。系啊，翠菊，到底边一个杀害你噶？系苏连玉杀我嘅。吓，苏连玉杀你嘅，点解我救你翻嚟咁耐，你都唔同我讲啊？我知道佢哋买通官府。就算讲出来都是冇用的了，他咪知道少爷荣辉翻案才敢露面公堂啫。好了好了好了，如果你来迟一步，我条命就冇希望的了。阿翠菊，当日苏连玉怎样杀害你的，你快些细说端详。少爷，
正义，素来雅人都为怕你独立心肠啊，正是天眼超痴，今日岂难逃法网啊。杨三春，所我在家之日，尽知你有不挂于坑床，苏莲玉今有翠菊做证人，你尚有何话讲啊？吴知县长，你枉法贪赃，何知罪状？卑职之罪，求大人饶命。因为先将奸夫淫妇与及赃官押往监牢审讯，待等秋后斩首于法场。好啦，呢次唔使你担心啦，爹。等我将呢件案情禀告上台，就可以昭雪你嘅沉冤。从此以后，我哋一家团聚，有福同享啊！咁我呢世人都算系咁啦，仔又叻，女又聪明，女婿又好，正系一门显贵，真令我喜笑微扬啦！人间一段双奇会，运事流传，万世香啊！